Hello，大家好，今天就教大家使用 Make 流程自动化去制作一个类似于我们看我们的屏幕自动化抓取这个股票数据的自动化流程。那么这个表格里面呢，它是会每天自动去抓取这个啊股票的收盘价格，然后呢就是自动会把它这个数据去啊就是填送到这个 Google 项里面。那么 Google 项呢是我们看里面的数据主要是包括有了它这个日期以及这股票代码，还有这个就是当天的收盘价我们看一下左边这一边，左边的这一列呢，这边是 Google 每天会，就是我们的 Make 自动会从就是网站东方财富网站获取去抓取这一只股票的收盘价，然后呢自动会把它写在这里。然后在右手边呢，我们看一下，我们是要通过手工去拖动，把这个函数往下拖一点点，就可以看到这里分别是5日均线图、10日均线图、20日均线图和30日均线图。那么这里面的函数，那么我也在后面去送给大家。大家可以看到，当天的股票价格如果是突破了这个5日均线价格的时候，那么它的颜色就自动显示为一个绿色。那么这个呢，如果是突破了这个10日，它也会显示为绿色；如果突破了20日，它也会显示为绿色。那么就是用这个图表直观的去观察，就是股票以5日均线、10日均线以及20日均线、30日均线的一个互相的一个波动的情况，去方便我们去做决策。那么它是怎么做到的呢？我们再来看我会把这里面的涉及到的一些条件格式的函数，以及这里面的5日均线的函数、10日均线的函数都放在视频下方给大家去练习。那么说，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东西是怎么做出来的。好，大家回到我们这里的屏幕。好，首先大家打开3w.make.com， 然后呢注册一个账号。进入账号之后呢，好，我们就可以看到屏幕这里面进入到 Make 的界面里面，这个是组织，这个不用理它，主要是我们是要看这个 Scenery， 这是我们制作大家可以看一下设置按钮。那么大家可以去这里是设置一个就是多少时间去抓取一次。然后这里呢 add 这里面有超过2000个 APP 的一个调用，我们大部分的都是通过这里来调用。好 OK， 我们先看一下。好，我们现在因为这个是老师之前已经是做好了，我只需要就是说选择股票开，因为我之前已经去做好了这个股票的价格，这是有2只的一个价格。好，我们分别看一下这里面是怎么制作出来的。因为这里面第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 repeater 是在哪里调用出来呢？ repeater 可以看一下这里 flow control， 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个 repeater 创建完之后，我们先给它 initial value 跟 repeater 都分别设置为1。下一个我们就直接在一个loader leader 这里是一个分支，意思就是说它是这2个函数，如果是运算起来的时候，就是说我要抓两只股票的不同的表格的价格，那么我们就用这个 loader 去抓。好 OK， 让我们看一下这个第3这个 loader， 就是直接就可以添加，可以通过这里加一个 loader。在这里有个 loader 意思就是我会OK， 这直接就加上这个 loader 之后，下一个我们是用
模块，这个是我们比较重点讲的模块，就是我们调用这个 HTTP make a request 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里增加一个HTTP 模块，因为我这里是已经有 HTTP 模块，好，是 make a request， 好 ，make a request 里面的参数是什么？好，大家就对着我这里来抄就可以了。第一个就是它的 URL， 我解释一下这个 URL 是什么意思。首先我们看这一个SCID 等于1的意思就是因为前面这一段就是 eastmoney.com， 就是他每天会模拟一个角色去这个东方财富里面去获取股票的价格我们叫 SCID， 这个是上海股票的代码1跟0，当然还可以香港的股票代码，不同的代码这里是事实上不同的，主要是在这个1这里的区别。后面这一个603619这一个是股票的代码，就是这个是哪一个，比方说是深圳股市，或者是深交所，或者是上海交易所，它不同的里面这个是代码后面这一串呢，就是说，因为等会我们看一下它的数据结构OK， 我们先把前面的讲完。这里的方法是用 get， 然后这里的header 这里呢 header 我们点击增加一个item 一这里呢，我们就给它设置一个，就是因为防止的话，东方财富对我们这个请求它会封号，我们调用它的 KPI 的时候，所以我们这里就做一个模拟的角色，就照着抄的话 ，user 等于 agents， 然后 Mozilla 5.0这里就照抄就可以了，其他的就不用理会它OK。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JSON 呢，好，因为现在我们的这里是没有结构的，我们先任意式看一下这个结构这里还不行。JSON 的结构是因为从 HTTP 抓取数据之后，我们看一下它的数据结构，数据结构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一个，也是我们就看好 OK， 我们就从 HTTP 里面抓取这个 data 的数据 ，data 里面呢只需要一个 data 就可以了，就是大家可以点击一下，然后我们在 HTTP 里面出来的 output 里面抓取它的一个 data 的数据 ，OK， 好。它的意思就是把前面的数据去进行一个把它做成 JSON 的格式OK， 就到了第三步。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Google 里面，因为 Google 的话，你需要先下载，就是我们有 Google Sheet 里面创建2个。在这里 add 里面是直接就添加，因为我这里是添加好了，直接就添加你这个这 Google 的，就是 Google Sheet 的这个调用的账号然后呢 OK search method 就是 search by path， 就是它会把你表格里面的数据去进行一个查找，就是说哪一个就是哪些数据已经写到哪里了，它会自动去，就是哪些空格，它会自动把数据在空格，然后呢 driver 就是 my driver 这里面然后呢这里呢是 spreadsheet ID 呢就是它是由里面就是你这个 Google Sheet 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一个表格，每个表格名称这是 Google Sheet ID， 这个可以再要去看这个 Google Sheet 里面可以通过把它调用起来，然后这个如果是 Excel 里面大家都知道，它每一个是有一个 Excel Sheet Name 的 Sheet Name 这里对 Sheet Name 它是有，就是这个表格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一个值，我们就选择我们要把它调用去的值，然后呢 Connect Yes， 然后主要是这里我们来看一下看一下后面这些一些数据是怎么
因为我们抓取的数据结构，我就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是一个包括了时间，包括了这个股票价格，它是首先它是一个可能字符串，字符串的话是通过 JSON 解析出来之后，那么我们在 sheet 里面就可以调用它这个数据了。我们可以看一下是 data data 点开 line 就是数据里面的日线。日线，因为日线你看一下它的数据，它是从2000几年就10几年的数据全部都包含在里面，但是我们不要那么多这太多了，我们只需要调用是昨天的最新的数据，就是最后的 last， 我们用一个函数 last 这个日线的最后一个就是最新的数据了。last 之后前面再加一个 split 就是我们就是因为它的这个数据里面是这么一块的东西，那么就是要把这个数据去进行一个分层之后呢，我们只需要时间的话，我们就只需要它的第一个的数据值，然后看一下股票 name 这里直接可以调用这个前面这一个 data name。然后价格那么就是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一个就是 last 日线的数据的最后一个就是最新的就是昨天的数据然后呢就是要把它分开好 OK 股票代码这一节可以调用，然后价格这个就其他就不用看了好 OK 基本上我们这里就已经是讲完了，因为5日均线跟20日均线这个呢是没办法是通过在 Google Sheet 里面去调用函数去获取，那么我们只能重新进入 Google Sheet 里面去给大家去讲5日均线跟10日均线、20日均线OK 那整个最后就是我们在这里进入这个 every minute 这里好 every minute 的话，我们就是指它是就是开盘日有数据嘛，因为东方财富上面我们抓取的数据，比如说今天抓取的，它是昨天的收盘的数据，就作为今天的开盘数据。那么开盘数据就今天抓的数据，直接是昨天收盘价。所以呢，我们的日期这里设置的时间价格就设置为每星期2、3、4、5、6它对应回来的这个价格就是我们的星期1、2、3、4、5。开盘日的价格了。如果是比如说春节或其他的时间段不行的话，那个可能只能通过手工去调整这一个价格了。好 ，OK， 最后我们把结果再演示一下给大家看当这里运行之后呢，它每天会自动写出一行写出来的结果，会给大家OK。好，这个就是我们每天自动化，就是系统自动去获取这个股票价格，然后在 Google Sheet 里面去体现出来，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数据去做一个很小微型的股票观察的自动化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小程序。OK， 如果你觉得老师讲的也不错呢，记得给老师点个小红心，点个关注。我会持续不断的给大家去教授大家自动化怎么制作自动化的一些方法跟过程。